2008年1月12日，第七届立法委员选举，国民党以81席占国会3/4席次。2008年3月22日，国民党候选人马英九以765万高票当选中华民国第12届总统。有人说，从此以后台湾会变成一党独大，谁敢？没有一党独大的问题，人民最大，人民最大。欢迎收看《全民最大党》。啊，感谢各位，感谢各位了哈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我好谢，谢谢。我去，哎，周老师，你做了什么音乐？重给你一次机会，哈，哈！我这样讲的哦，我起码有气啦。我就是吼，真正大家受到欢迎的，马如龙啦，阿龙哥就是我，吼，皆大大爱啦，感谢各位。好啦，感谢咱所有的这个乡亲朋友哦，对咱这个节目的支持。我们节目搬到39台之后，真的是红红久久了。每天收视率一直往上飙升，刚想要各位继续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包家过年，谢谢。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《全民最大党》哈。全民做老板，全民做老板，全民做老板。谢谢。啊，我雄雄的袂记的，讲要发声一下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要今天来的这头几位啊，哇，真正是欠到那边。我自己本身都非常欣赏他了。好了，我们要先讲我们要讨论什么题目？对，讲这老外哈，啊，都挂了，拿周杰伦的歌来教子女啊做人的道理，都是要听妈妈的话哦。还有什么歌，你听了以后也觉得很有道理哦？都是阿玲，哎，我得力了哦。啊，今天我们请到第一位不是别人，我非常敬仰他，因为少年囡仔来电哦，真正有出团，代表咱台湾人的这里啊。啊，有艺术的精神哦！欢迎《熊猫人》的导演周杰伦，还有另外一个我什么周董了哈，赶欢迎你来。大家好，我是音乐才子周杰伦，那我现在也是导演，你可以叫我周董就可以了。那在人生旅程当中呢，我就是神。他一开始呢，带一首歌，我自己写的。然后唱给大家听。快点，我先打断你。你说，你是周杰伦？你没有眼睛吗？名牌这么大，周杰伦你没有看到周杰伦吗？现在是下面两块。周，他旁边的。谁来的？哦，这个等下拿个名牌，这你的名牌，我帮你做，好不好？他是山寨版的。哦，山寨版的周董啊 ，OK OK。因为他对于我，他非常的羡慕我有在音乐上这么样的才华，所以说呢，我也会慢慢带着他，好不好？就音乐啊啊啊啊啊，从发声开始学，好不好？那我会教着你，没有关系啊。我这人就是有义气。什么叫义气？我对我的这个好朋友，我一定要。不好意思，你让他赶快唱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没有要听你讲。我一开始他没有要唱，我先唱，好不好？因为熊猫人要上映了 ，OK OK， 好不好？8月18号下午4点，中天娱乐台 ，OK OK， 好不好？我就。马上就写一首歌，改变个歌词，就现在刚刚写的。来，请姐，请姐。所以刚刚写的可能歌词不太熟。先唱啦！我来靠北，靠北边走的。老师。我收到演员拍电视剧《熊猫人》超帅，超强卡斯，超越时代，气势浩大，超嗨。8月18下午。中天娱乐台，一定要看，不看一定会后悔。抓塞！啊，不要误会，我意思是说最后会老把塞啊，就是因为我真的是这个熊猫人真的拍得太好了，里面的主角，你看后面那个海报看到没有？这么大一张。我们的男主角熊猫人，熊猫人拍得很好，唯一的败笔就是请到他。OK， 好了，那不重要啊。请问一下这位周杰伦，非常喜欢，对，山寨版的，好不好？那就是就这样子了，好不好？待会再跟大家聊。啊，那他不唱了。哦，他不是很重要。三，
你浪费我们那么多时间，他不知道山寨版的什么重要，正版的才重要。这个买唱片要买正版的是一样。超人不会飞，我跟你讲，但是我们熊猫人会飞。他今天来，我宁可买盗版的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不能这样讲啊。好了好了，来，我们先欢迎下面一位，是台语歌王洪荣宏，欢迎你。我是台湾红歌星洪荣宏。我也在恭喜台语界周杰伦。好，感谢你，谢谢哈。他先当过秀水西干的拍子哈。接下来欢迎音乐才女陈珊妮，欢迎你。大家好，我是珊妮老师。啊，欢迎欢迎欢迎。接下来欢迎知名的作词人哈方文山的，欢迎进来。我是方文山哦，那今天杰伦有来，我一定也会来，因为我们两个人是算是塞公阿行不会了，谢谢。其实接下来欢迎的这一位哦，真的是默默支持周杰伦的人哦，爱几位神秘嘉宾呢也来到现场哦，啊是谁呢？叶惠美女士，赶快应援。我是，我是，我儿子没有那么调皮啊，不会吧？我是拿珍珠奶茶来帮我儿子探班的，没错，我就是音乐才子，就是周导演。哎，请问啊，那个最有才华的那个周杰伦在哪里？肯定早就该问了，我等很久，就是他了。你不要乱认好不好？在这边哈，这个现场 live 的会叫你妈的只有我。真的吗？他不会叫你妈的。他敢不叫我妈？绝对不会叫你妈。你不相信的话，我叫三声，看他会不会叫。好，妈妈妈，然后叫完之后还亲一下。哇，你看，好，你看他会不会？你看，你就知道谁是你儿子了。他敢不叫？他是谁？对不对？为难嘛，为难，尴尬，你何苦搞成这样呢？妈，我知道。走了，我走了。啊，你欢迎了。好，没关系啦，加班架子好了。今天来这边嘛，你只觉得他比较像。哦，这样子。可是为什么他拿出一点才艺啊？他会啊。我会弹吉他、唱歌，而且还会变魔术。要不要？他也会变啊。他不会的，你会不会？看到没有？你现在是要弹吉他还是要唱歌？一开始，帮我拿下这个，我帮你拿。那乱斗一呀那呀，还没啊。看到没有？哦，刚刚才教他的，你刚刚教他的，那你也来一段。我不要，不要让他们耽误时间。啊，不要！来，你来嘛！不要！来一段，麦康的话，给点。来了。兄，不用你周周慧才。熊猫人好看，真好看。而且回答很尴尬嘛，不要这样嘛，对不对？你在把我打落水狗吗？就可怜你，这种不要那么。而且重点是，我刚也教了他一段魔术，你有没有？魔术啊，魔术来，魔术来。不好意思，我周杰伦，我帮你拿吉他。好，我帮你拿着，没关系。要不然叫你妈先拿着一下。妈，哎，坐一下嘛。他不变魔术，变给周妈看一下。啊。平常模仿周杰伦，你怎么在节目上面比较放不开？你要叫我妈。我哪里听的？我哪里组的？我哪里？好，妈妈。OK 了。好，来喽。好。
仔细看一下、喔。来，周妈妈，麻烦抽一张牌。抽一张。对，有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好 ，OK， 把它放进来。好，在这边快速的洗牌。然后呢，我转一圈之后，我的牌呢就会在我的口袋里面。我帮你那边不要。我是你妈，你怕什么？哎哎哎！我是他妈妈哎！你控制一下情绪好不好？如果有出现一张牌在口袋，你会不会尖叫？啊！没嘛，妈妈，我只问你会不会尖叫，没有叫。一定会的啊！仔细看一下。妈妈，请捡起来一下。哇！这是要掌声，是这张吗？那我掌声会掉下去。掌声鼓励。有时间吗？有时间，有时间的。我们还有45分钟。好，那这个教妈妈怎么样变得。我因为收视一直在往上飙，你懂吗？刚刚其实就是这样，妈妈把牌切进去之后，转个圈之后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口袋里面就会出现了。哎、欸，是有几张 K 在口袋里面？没有 K， 没有 K。来，我再来，妈妈可以检查一下。好 ，OK OK， 妈妈太用力了。哦，太用力了。好，来，我教大家一下好不好？ Okay. 这边是可以魔术教学。你刚刚把牌放进来，我把牌呢快速的吸到第一张。哎，聪、欸、明。第一张，第一张没错。然后呢，我把第一张呢 K 嘛，嗯，这样夹住之后呢， oh. 对，然后把它放进来。哎呦。手法很厉害，放进来，我很快的放进来，所以他就会跑到这边，跑进去了。好，那我示范一遍，什么叫做比较快速的，比较快速的就是这样就很快了，有没有很快？快到你看不见，你根本没有拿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哎呦！哎，我的哎，呀，真正看不出来的，你哎，我这边看，哎 ，OK 哦。哎呦 ，OK 哦，哦，是，不，那你喝奶茶啊？哦，是，我头一遍讲了主持这回事呢哦，啊，你主持个要未开始咧讲这今日主题的时阵，已经要入广告啊，你看嘛，今日实在是有够厉害。好了，我想等一下哦，会有我们那个熊猫人哦，今天的很多的我们啊这个演员呐、啊、也会来到现场哦，我们等一下就是最大堂的电视记者熊猫人。有熊喵超人、熊喵侠，吼，伊拢会来咧现场。来，先入只广告，下面再来看。来，请看。好，欢迎各位来现场哦，我是啊，嘉港金马影帝马如龙啦，吼，啊，朱奇啊，你看我们的本尊都还没有出手。光看他的助理山寨版的周杰伦，这手法就这么厉害。我看今天最好那个本尊都不要出手，如果本尊来得及的话，干脆现在叫个车先走好了，好不好？因为波浪会挂雨晴这样一样。好了，我想呢，再次跟大家提醒一下，就是今天这个明仔，明天是最后一天了哦。首天我们最大档哦，你上了我们的 Facebook 前面最大档的粉丝团去回答，就有机会得到千元礼券。那我们今天的题目很简单，就是说今天晚上周杰伦有一位直系亲属来到现场。是什么人？是谁？叫什么名啊？拢会使哦。等一下要注意一下。直系亲属会不会有的观众朋友不晓得直系亲属像就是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妈哦，还叫是囝，或者是你孙子，那叫直系亲属。哥哥弟弟那是旁系，人家牵扯哦。好了，我想呢，今天的这个刚刚有讲了，最大档的电视剧哦，马上要上档了，都是熊喵人哦。今天请教熊喵超人、熊喵侠，还有熊猫一干闲杂人等都有来下现场，来，赶快迎起来，来。前鼠哥今天趁着虎哥不在，我把他的脑波控制器偷出来玩了。哎呦，那边有个小妞，来试看看。小妞，怎么了，大鹏哥？看到鬼了？不是，小妞，是这样的，我问你啊，这个世界上最好听的歌是哪一首歌啊？当然就是能不能给我一首歌的时间。离我远一点。杨六哥，你那首歌已经过时了，好不好？世界最新的超人不会飞，还要唱这首歌啊？而且我告诉你，全世界最好听的歌应该是阿天跟纳豆出的《Let's Lollipop》，啦啦啦啦啦啦啦 ，Lollipop。对，我们也要跳。等一下，还没啊？我什么事情？什么事情？
在欺负人啊？最好听的歌怎么可能是哪里怕啊？一定是南拳妈妈爱你离开你啊！爱你所以离开你，眼泪是回忆，就让它随风去。我告诉你，你说两句。10 9 8 7 6 5 4 3 2 1，离开飞牛爷，飞牛爷，喂，快把成绩多放，够了，可以了，干什么东西啊？算你还有江湖道义，我出来混的人啊，我会怕你们吗？我告诉你们，你们今天没有带给息，我怕你们输我输太难看。我给你们10分钟倒数，你们去瞧一下，他过来跟我拼，好不好？没有问题的，10分钟，9分59秒。9分58秒，9分57秒，不用站这么久，看这块，9分56秒，9分55秒，哈哈哈哈，已经化好妆了，救我！哪里啊？看到没有？我就是人见人爱的熊猫侠，我就是熊猫超人，救我！哎呦，救我！干什么？以为戴了面具啊？我就认不出你们来了啊！哦，我倒是认出你来了。你是卖维他露 P 的那个阿 Ken 吗？我没有那么小看，不要一拜拜，维他露 P 的那个嘛。不是啦，我是钱鼠哥，干什么？小妞啊，好了，既然这样子，我来问你们好了，看我脑波控制器厉不厉害啊？好，请问你们认为这个世界上最好听的歌是什么歌？当然是周杰伦的好朋友九孔主持的《全民最大党》里面的阿 Ken 纳豆的《Let's Lollipop》。耶，老师请。出来了，怎么样？是啊，最好听的歌当然是周杰伦的《牛仔很忙》啊。哦，不然这样，钱鼠，我们都是文明人，我们不要使用暴力，我们就来比赛周杰伦那首《牛仔很忙》的牛仔舞。输的话，我就承认《Last Lollipop》是最好听的歌。要是你输的话，就一辈子不可能出唱片，怎么样？好不好？好。那就说好吧，老师一个请，来喽。面具好像没修过边的感觉，什么态度啊？这个很棒啊，很好。哎，你要干什么？哎，曝光了，曝光了，完蛋了。好吧，我承认，其实我是熊喵。假的。好，不要，哎，两位不要生气，好不好？不要生气，这样好了。我看到你们就知道你们是真正的，对不对？真正的熊猫超人、熊猫侠这些人，还我跟你讲，大家交个朋友，这个妞好不好？送给你们。我要跟英雄，我要找英雄。你们一定认识周杰伦嘛？哎，他歌蛮屌的哦，好不好？介绍我们认识一下他，好不好？拜托，这个妞就送你们了，好不好？我只能隐身上去。怎么样？再不用吗？你们留回去学练一下，没关系啊。这不用吗？不是的，我们是真的喜欢周杰伦，所以才模仿。啊，这样子，怎么样？我介绍周杰伦给你们认识，但是把这个妞送回去。对，还是还你，还这个妞还我们呢？周杰伦介绍给我们，好不好？哦，这样子。对。哇，这么厉害哦。哇，对，我们一次介绍10个周杰伦给你，麻烦你把他带回去的。哇塞，我们把他烧了都好了，不错啊。哎，不过最近好像那个熊猫人，对不对？没错，你们拍那个快上了，是不是啊？什么时候？8月18号，周一到周五下午4点，在中天娱乐台，大家看一下好不好？啊，一定要看的，支持一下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太好了，哎，我们赶快把他带去烧了吧。啊，走。我是女主角，我自己。当小狗非常的欢乐啊！主角去大湖南，什么开心呢？所以讲，
我们不能再滥用山寨版，山寨版最后是会被发现的。秀一，他马上就要叫车回家了。我们看一下《台湾传奇之夜市人生》，林光谷，谢谢。讨论的题目我强要袂记啊，真正讲讨论到呾哦，你看这吴少啦，看到即摆你才刚才正在讨论题目啥物，所以说你先上网去猜到今天题目是什么的，我们再送你1000块了哈。啊，老外人拿我们周杰伦的歌教子女啊，啊这做人的道理哈，就是讲听妈妈的话哦。还有什么歌你听了也会觉得很有道理？啊，接下来我们还是要请我们山寨版的杰伦哦，啊介绍一个他的神秘嘉宾呐，哦来，啊一路山寨。你来介绍一下哦，家己站起来。我介绍，剩下这个神秘嘉宾，康康，康康啊，欢迎康康诶。食供应就带起来，原装我还拢唔知。大家好，我是康康，我是带起来的康康。你第一次来这个大档，好玩吗？对啊，我每次在电视里看。都觉得很好笑，可是今天来到现场，发现更屌，很屌。好，还有另外一位破音，另外一位那个，哎，怎么讲话也不太直？另外一位，我是山寨版，还有另外一个，另外一个朋友，哎 ，Alan 柯友伦，哦，柯友伦，柯友伦来。大家好，听到我声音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。唱你的那个柯友伦啊，好不好？到底这位神秘嘉宾是谁呢？好不好？他跟我做绝对是很好的，因为是我，我拉拔他的，他唱歌各方面啊都是我教他的，你知道吗？大家看知道他是谁吗？你自己讲，反正英文我也不会念。你念吧，你们是周杰伦吗？浪花兄弟，好不好？大家好 ，Darren。Darren， 大家好。对，也是多才多艺，他马上就要到你们这个最佳档上班的。是啊，真是美败啊！今天身在这个盖小姐，想到公司特别喜欢浪花兄弟，一买在购。因为他平常模仿的很不错。是。哦，然后，对，今天又不太像。今天不太像，我给你蒙姐，我给你讲。是啊，因为他平常其实模仿的其实蛮不错的。是啊。那我特地今天，哎，想说最大档都是高手，对，来让他来秀一下。让他来秀一下，他一做行哎。那我想说，他今天来是有备而来，让我们先对。针对我们的题目，好不好？周杰伦老外都来教子女，你有什么看法？跟大家讲一下。用康康的看法，用康康的讲法，快点。你有什么看法？就是周杰伦的歌哦。对。老外都拿来教子女要怎么做人做事，比如说听妈妈的话啊，哦，不要再打我妈妈，类似这样子，不能有家庭暴力啊。那歌一开始原本是写给康康的，原本写给康康。对，那用康康的讲法来写给我的。你这个不孝子，你不是写给我的？够了，妈妈就写了。你讲你。这是康康哎，康康，你讲你讲。回来，我觉得这歌写得非常好啊，应该是我唱会比较好，因为我都会打人。哎，所以讲你讲咩啊？老唱歌不一定讲老讲地方，是不是安尼吼？但是伊讲安尼嘛是袂歹啦。我若问只妈妈，妈妈，你感觉康康对我讲会足冷的未？那冷你就讲冷，无要紧的。康康本来就是这样啊，要不然他怎么现在一个节目都没有？有啦，有啦，电视还有节目啦，有啦。好了好了，妈妈，我孟加文山的，因为你都是作词特别厉害，对，写了很多的词，很优美的那种具有中国风的东西立起来哈。你敢问我有什么歌词会当代表讲啊，来教好咱的细碎的哈？谢谢马大哥啦。周杰伦今天有这么成功，要算一半是我造就他的。那我觉得有一首歌哈，唱起来蛮应景的啊。这首歌也是能够教化人心的，就是那个最人的心不离就知啊道理哦，晚晚去困你就早早起。又搁烦恼天未光，又搁烦恼阿无卵，烦恼小姑要嫁无嫁妆。烦恼小姐要娶阿哥名字。不好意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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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好意思啊！刘福山的歌吗？等一下，刘福山，你确定这是
我想我们马上就要拆伙了。这种，不是、啊、那个要结婚的人做媳妇的要知道这个道理。是的，是的，只有那做人的道理。那我问一下，那你亲戚台语的天王哦，阿英王晨曦，如果做拍摄，我你要未讲到，你就安尼哦。你讲一下啦，什么这歌有歌什么坑事？啊，因为啊，大家了解，啊，每一回周杰伦哪天演唱会来底，拢会请我好。可能爱讲较紧的，无机会唱哦。啊，所以呢，不要讲，那不要唱周杰伦歌，就袂再做歌王。是啊，安尼我就唱一条周杰伦歌，给大家听看嘛。我你听看，来，哎，老师拜托一个落雨声。有好事，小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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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有好事段？我头前来你哪边？你哪边？你哪边是倒位？啊，老师你地就好啦，吼，啊你。老师你钱拢卖断啦，钱拢卖断。你哪边有好事段？不免等苦呀，世间有啊有烧的惊。上好命，唔通担心。走起！早餐都已经啊，早餐都已经啊。这条歌较无要简单唱。所以说我跟你讲，山寨版的。不如地下。来，你讲过，要不你再等来，刚才各位谢谢。陈珊妮结论。我想呢，我就跟各位报一下今天的答案哦。如果你要上 Facebook 的话呢，今天的答案是周杰伦的直系血亲在现场的是谁？注意，写周妈妈是不行的。正确的答案是叶惠美。十一。另外呢，告诉大家呢，教小孩最好的歌是谁的歌？当然，今天现场有周杰伦，所以正确的答案一定是黄国伦的《我愿意》。下午四点要收看《熊猫人》，谢谢。不是我看到，我看到黄国伦还在那很顶顶哦，伊是来接柯乃馨的啦。但是柯乃馨没来，下面有绯闻是陈珊妮啦。